投信会不会把它拉上去，大家用想的，对，而且它的空单已经两万多张，就是说筹码已经被投信收走，而且它的融券已经达到两万多张，如果题材一发酵，如果我是投信，我当然是嘎上去了，是是是，两万多张的空单，然后又有题材，对，他就不管你基本面，而且他是新光集团的，他公司不会出问题、所以大家可以去留意一下这一档，对，投信会不会下个礼拜那个 ECFA、利多一发布的时候开始嘎空行情，是是是，他可以故意发一点利多消息去嘎，而且他的周 K D 指标已经黄金交叉，是是是，就是说你做股票你要去搭配他的技术线型，对，搭配他的题材跟法人有没有进去，是是 是。啊，现在投信也买，然后融资减融券增，有题材，下个礼拜就要发酵了，空单那么多，那技术线型又对，那只要有人点火就飞上去了，有机会啦，不一定，不一定一定啦，但是参考看看，对，大家可以去、研究一下筹码跟它的基本面，是是是是是，对，因为 ECFA 就是还没签之前都是利多，对对对对对，对，然后还有新鲜，然后还有那个利利啊，1444的利利啊，对，它还是不错，因为它是利奇相关的利奇建设、啊，它也算是银建股。是，然后有一些案子，所以可以贡献今年的 EPS， 大家可以去网络上找新闻，他今天有出来说 EPS 大概1.5块，对，然后他的股价净值比小于1、然后 EPS 1.5块，股价不到10块，对，那你在买利利的时候，你不要在那边搞笑，对，就跟营业员说我要买小镇的女朋友利利，哦好，我以为你要说我要买家具股，这莉莉嘎股那样的。然后还有第三档那个1457的怡进，因为这三档股票啊，它有一个特色就是股价净值比都很低，对，而且今年都有题材，对，然后已经从亏损已经转盈了，是，然后又搭 ECFA 题材，然后怡进这档是做那个特用的，怡进不是大熊，不是大熊，对，没错。有看小叮当就知道你要讲这个，有看小叮当就知道。对对对，所以我要买那个小镇的那个亲的女朋友，然后再买大雄的女朋友，这样没错。OK， 就是女朋友概念股就对了。然后这档怡进它是有题材，因为它是你去看其实它是资产股，它有厂房，是，对，是资。在台北市，大家就用心去找资料， okay， 对，然后它有那个特用化学，它的毛利率很高，对对，所以这档股票，这人家说的三剑客跟我看的三剑客好像不太一样，人家是力捧啊，对对对，可是我觉得这三档是要有，所以很多种三剑，我以为你说三剑客是很老牌的，中纺啊。华龙啊，新鲜这种三千，家公司有三千，都倒光。然后还有，所以你是女朋友股三千客，对对对，女友三千客。好，然后第二个是汽车零组件，这个类股要留意，对，可以留意一下，因为 ECFA 签了之后，中国大陆的汽车，对，他们现在汽车是高成长，对对，然后里面有一档汽车零组件的股王叫地宝，对，它就比较没动哈，它就比较没有涨到哈。对啊 ，OK， 对啊，因为宏盛地堡最近也没有在涨。这是金屋藏娇股就对了哈。啊，不要去买那个银建股的宏盛地堡，对对对对对，这是汽车类股汽车的地堡，它是做那个汽车车的，不是银建股那个那一只那个有地堡的地堡。好 ，OK， 这两只是不一样，然后这一只因为它是汽车零组件，它股价最高的啊。如果这个族群要发动，一定有领先股，然后就看它会不会到三位数。OK， 对，所以这支地宝大家也可以去看一下。然后金融股的话，我是觉得如果台股走大多头的话，大家只要锁定证券股就好了。因为只要成交量一直滚出来，证券股都是天天在跳空涨停。是啊，反正我们又不是法人，需要很资金庞大去买一些金控股，不需要不用去买那种要就证券股本1000亿的，对对对 对， 對，像那种大众证、大庆证啊，那种上柜的那一些越小的比较 OK， 好了解，越小的它的
获利率会比较高、因为通常股票如果 Alpha 签了之后，我不知道会不会跟以前香港一样，香港是从8000到30000，对，那台湾如果签了之后，如果万一有行情的话，你什么股票都不知道的话，那你就买证券股就好了、因为大多头来证券股是必定会涨，因为成交量一直滚上去，是都是有倍数的，没错，对对对。那上半年就是看那个，我是觉得因为 FR 题材还没有发酵完全完毕啦，对，所以还没签之前，就是我是觉得非电子股比较有机会，对，因为台股大部分都是炒题材，对。对，然后下半年的话，可能 ECFA 完之后会先整理吧，然后下半年电子股搭配选举行情可能会比较题材。对，因为通常台股都是下半年都是电子股会比较有行情，是，所以你电子股不要买上半年，通常是买下半年比较好，因为你要去配合说它的类股是在几月才会发动，是对，像观光类股就是那个春节的前后啊，对，会发动，可是今年买观光类股就倒霉，是因为都在下雨，对，所以一开盘就跌停板，没错，反而是那种网龙的，大家都躲在家里玩线上游戏，对，所以你买观光类股要看天气，是，要看天气预报，对，对吧、啊？你买错了可能开。新春开红盘，你的股票就是绿的，不是红的。对，所以你要去观察过年的天气。天气好的话，你可以买六福建湖山啊，大家会出去旅游啊。对啊，如果天气不好，那就是买那种游戏类股，大家都躲在家里玩游戏。没错。所以有时候你做股票就是头脑动一动，其实就有钱赚了。然后，里面呢、其实还有我没有写的中概股啦，因为其实中概股是真正的长多啦，对，像润泰拳啦，润泰拳就是大润发集团，是，对，然后未来会有 IPO 的题材，对，所以润泰拳大家可能觉得现在的股价很高，可是现在大陆的店啊，大润发的店是一家一家一直开，对，所以这种通路股啊，而且它是收人民币的，对。然后，如果未来人民币又升值的话，然后店又一家一家的开，它的营收，它还有很多店是自有是自己的资产。对，啊，也许台湾可能获利不怎么样，因为已经饱和了。可是大陆那一块店一家一家的开，然后搭配新台币升值，可能未来的想象空间还是蛮大的。对，所以这档股票、可以。去观察一下，对吧、啊？是，因为这是比较有题材的通路股。然后，中概类股还有一档啊，是今天创下新高的。